江晚，你願意嫁給我嗎？江晚那個蠢女人，哪有你夠味？你居然！宝寶，不是這樣的，那是以前。我操！大屏幕上的照片是別的女人，這男的出軌了！姐妹，別嫁！寶寶，你聽我解釋，那都是……別叫寶寶，惡心！各位拍清楚點，讓大家都看看這個渣男的真面孔。這位先生，您這單是現在結嗎？滾！都給我滾！也許從一開始便都是錯的。你夠了啊！你看看你4天了，4天沒洗頭，4天就窩在這張沙發上反覆看這個劇。我在療傷。你這是在醃入味兒。還好吧，那是你習慣了。去洗澡，立刻，不然我現在就拍照發朋友圈。洗不洗？你什麼时候看這種東西了？工作需要，我做短視頻得研究风向，這種東西1集2分鐘，反轉3次，欲罷不能。這男的脖子上頂的是夜壺嗎？他老婆說一句不信，白月光說一句就信。對，就這個味儿。現實中遇渣男只能自己哭，劇裡渣男都被啪啪打臉。你之前跟徐宏之在一起，整個人圍着他轉，他加班你心疼，他省錢你給他買衣服，結果呢？你說的對，以後不找潛力股了。什麼意思啊？周周，要找就找已經長成的大樹，潛力股就是陪他吃苦，等他成大樹了，別人來乘涼。開竅了，姐妹。喂，陳教授。陳教授，您確定他願意跟我相親？季雨里，那個季雨里，海城法律圈天花板，從來沒敗訴過，31歲不近女色的鑽石王老剛。姐妹，你去不去？我才分手第4天，渣男出軌那天你就單身了，你不去我就跟你絕交。去，我去。妥了，偽素颜妝的精髓看起來沒化，其實化了。我是去相親，不是面試。相親就是面試，崗位是女朋友。姐妹衝啊，拿下季雨良，從此走上人生巔峰。季律師。江小姐，我叫季雨里，就职于君和律師事務所。我的情況你應該聽我媽說了。我媽天天催，我沒辦法安心工作，所以我們盡快把證領了。好的，等等，領證？有問題？不是，我們才第1次見面，這太快了。我媽喜歡你，我覺得你也合適。其他人會有各種麻煩，我沒那麼多時間。如果你能接受我經常加班出差，我們就定下來。季律師，你的意思是跳過戀愛，直接結婚？戀愛太花時間。我下周要出差，最好這周把證領了。你安排一下雙方父母見面的時間，盡量這周內。下周出差，所以這周領證？你還需要考慮？我需要考慮一下，婚姻大事是不是應該慎重一點？這太荒謬了。婉婉，我終於找到你了。你把我拉黑了，我去寧寧那兒找你，她把我罵回來了。你幹什麼？我們已經分手了。我沒同意分手。婉婉，你聽我解釋，那是個意外。我喝醉了，我真的不知道怎麼會。喝醉？衣服也喝醉了是吧？自己脫的？这位先生，江小姐正在和我談事情，請你離開。你誰啊？季徐禮。我不管你是什麼禮，這是我和我女朋友之間的事，跟你沒關係。前女友。婉婉，我錯了，我真的錯了。我已經把李靜怡拉黑了，你給我一次機會好不好？就一次。夠了。徐先生，第一，江小姐已經明確表示你們的關係結束了，如果你繼續糾纏，構成騷擾，她有權申請人身安全保護令。
第二，你出軌的對象是江小姐的同班同學，對方深知你有女友，仍與你發生關係。如果你繼續糾纏不休，我不介意幫江小姐把這件事公開處理。你威脅我？不，我在陳述事實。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點，她現在是我的未婚妻。未婚妻？你們認識多久了？這跟你沒有關係。如果你沒有其他事情，請離開，我們還有事要談。好，好，你等着。坐。季律师，你刚才说……江小姐，我說的不是假話，我是認真的。我覺得你合適，我媽喜歡你。我工作很忙，沒時間談戀愛，也沒興趣認識別人。如果你願意，我們可以先把證領了，後續的事情慢慢磨合。季律師，你有沒有想過，結婚是要有感情基礎的？感情可以婚後培養。萬一培養不出來呢？不會，我從來不做沒有把握的事。加一下微信，我的手機號你記一下，有事直接打。我還有2個小時的時間，如果你願意，我們現在可以去民政局。今天？那就明天，明天上午10點，民政局門口見，帶上戶口本和身份證。還有，江小姐，你剛才面對前男友的時候很體面，明天見。回來了，我點了外賣，過會兒他讓我明天去領證。你再說一遍。季雨里，讓我明天帶戶口本和身份證去民政局。從頭講。所以第一次見面，他跳過自我介紹，跳過談戀愛，跳過見家長，直接讓你去領證。對。第二，你前男友闖進來糾纏，他直接宣布你是他未婚妻。对。第三，他說我從來不做沒有把握的事兒。對。江婉，你老實告訴我，你是不是在拍短劇？攝像機藏哪兒了？我最近研究這個路道，你這反轉密度比我們公司的劇本還誇張。我當時腦子是懵的。你是一天不到，前後不超過20分鐘，你簡直是閃婚界的傳奇。以後我爸媽催婚，你就是我的擋箭牌。寧寧，今天在咖啡廳，許宏之衝進來的時候，我第一反應是逃跑，我手都在抖。然後季徐里站起來了，他根本不認識許宏之，但他就是站出來了。那一刻我在想，如果有一個這樣的人站在我這邊，好像也不壞。你說我現在該怎麼辦？告訴你媽，我等不及要看阿姨的反應了。你懷孕了？沒有，沒懷孕你急什麼？還有那個徐宏之，我不同意，你死了這條心。不是他，是別人。別人？江婉，你腦子被門夾了！老江，收牌，去海城。我教了一輩子語文，還沒見過你這麼荒唐的修辭手勢。相親第一天就要領證，你當是買菜呢？消消氣兒，孩子也是想……你閉嘴！江婉，你現在就讓他過來，我倒要看看什麼樣的狐狸精能把你迷成這樣。下來，我在樓下。伯父、伯母，不好意思，讓你們久等了。我是季雨里，先上車吧，我帶你們去酒店。你確定你沒懷孕？婉婉是嗎？我是雨里的姐姐季雨思，果然如我媽所說，是個大美人。姐姐好，您過獎了，您才漂亮。明年3月份備孕，4月底懷孕，預產期在2月，正好寒假連着產假158天，再連上7、8月暑假，婉婉可以連休8個月。哎呀，親家母，您這算得太細緻了。婉婉，你放心，生完直接去我住過的那家月子中心，服務優，醫護專業，花語里的錢天經地義，是不是啊，小弟？是。給海藍之膜套裝，小弟通知的太急，沒來得及特意準備，這份你先收着。婉婉，長得王帶着酒鐲就是好看，以後別叫陳教授了，
該叫媽了。謝謝媽。親家，拜起來。恭喜！媽，你们不是不同意吗？怎么一顿饭就把我卖了？傻丫头，这季家高知家庭，你嫁过去不愁柴米油盐。可是我怕季雨里他太严肃了。那是稳重可靠，比起徐宏之那个满嘴跑火车的强多了。你以为对你好就是真的好？那是男人最低成本的投资。记住了，办了婚礼再懷孕，大着肚子穿婚紗不好看。這裡有50萬，季雨林有錢是他的，你有錢才是底氣。受了委屈就回來，家永遠是你的。媽，這就領完了，才10分鐘。房子地址發你微信了，今天可以住過去。這卡以後每月我會打2萬生活費。2萬？我下午出差3天，晚上不用等我。他是不是受刺激瘋了？肯定是剛離了婚，在這又笑又哭的，怪可憐的。這個不要了，這個也不要。江婉，你真是飄了，居然扔這麼多東西，真罪過，真該死啊！拜拜了，我曾經的寶貝們。有什麼快說，我正忙呢。你猜猜我在哪兒？看着客廳，看着採光。我去，你出息了，租這麼大的房子？租什麼租？這是季雨里的房，從今天起就是姐的房了。曹，再讓你見識一下什麼叫人間疾苦。季雨里走前給我的，說讓我隨便買，以後每個月這張卡裡還會準時躺進2萬塊生活費。夠了吧，6個菜了，我們就2個人。點，再加1瓶這個酒。你懂什麼？來這是為了吃飽嗎？美女都是小鳥胃，吃一大堆才丟人。快，幫我拍張具有貴婦氣質的照片。剛剛那一頓花了1800，結果還沒這10塊錢的銅鑼香。你這沒台面的女人，剛吃過頂級料理，現在又吃這些低檔貨。那邊有冰粉，吃不吃？吃，為什麼不吃？走，富婆，明天高端商場帶姐妹見識一下揮金如土。婉婉，今天我們不買不歸。必須的。看這些感覺很貴的樣子，我買不起啊。你當然買不起了。這商場怎麼回事兒？怎麼什麼人都能放進來？有些人啊，就是一點自知之明都沒有。是啊，連你這種知3當3的髒東西都能放進來，看來這商場檔次是真不行。李靜怡，你可要仔細逛逛，畢竟你能買得起的真不多。你們兩個吸血！快走吧，婉婉，小三身上那股味兒是會傳染的。他就是想看咱們放不開手腳。走，咱們進 GUCCI 逛逛，咱們正常選就好，不用出他。這個好像很貴啊，我怕我也買不起。你花你老公的錢怕什麼？再說了，他在後面看着呢，咱們可不能落了下風。走，我看他還敢不敢一直跟着。4個房間，怎麼只有1張床？那季雨里回來豈不是要睡一起？娘娘，這房子只有1張床，季雨里明天回來我們要睡一起，我好緊張，怎麼辦？你怕什麼？怕他太嚴肅，還是怕他不理你？你們是合法夫妻，主動拉近點關係，這麼好的條件你不吃虧？你能不能嚴肅點兒？江婉，季律師，
你不是明天才回来吗？这是你绣的，绣得很好。季律师，你吃过了吗？我给你做。快趁热吃，不然坨了。这阳春面不错，我妈妈教的，我来刷。没关系，在国外都是自己做饭洗碗。你还会做饭？本来不会，在 M 国面包汉堡吃膩了，只能把自己逼成大厨。那我有没有机会尝到季厨的手艺？好啊，等我休假给你做。以后叫我的名字，不要一口一个季律师，让我觉得还在上班。好的，于理。不早了，休息吧。好。怎么了？我先洗澡。睡吧。于理，我突然想起还有个文件要看，你先睡。晚安。他看出来了。方案我看过了，按计划执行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也是 CBD 女孩了。宁宁，为什么我那个手工号拍了这么久都没賺到錢？因為你那是日常號，短視頻最重要的是變現。你今天拍刺繡，明天拍吃飯，系統會把你判定為日常號。還有這種講究？必須垂直。如果你做美妝，就只能拍化妝。我認識個20萬粉的美妝博主，一年能賺幾十個 W。媽呀，我現在改行來得及嗎？先把基本功練好吧。小魏，帶下江晚，這是我姐妹，往死裡用，別客氣。真謝謝你啦。太好了，我快忙瘋了。哎，你叫江晚，咱們這兒也有個江灣，不過字不一樣。我是江河的江，夜晚的晚。那個就是和你同名的江灣，聽說是傍上了金主，天天忙着伺候金主，都不想來上班了。這棟樓視頻公司多，屁事兒也大。咱們這層還住着個1000多萬粉絲的大網紅呢。江晚，你長這麼漂亮，小心那江灣把你當假想敵。我只是來打個工，不至於吧？寧寧，我看你一個人快恨不得變2個用了，我先下班了。親愛的，今天辛苦了，我這2天實在太忙了，等忙完這陣兒，一定帶你好好去浪。行了，資本家，快忙你的吧。炸雞配送費要8塊，麻辣燙不夠起送價，這家滿減還差2塊，湊不上去。算了，一個人吃自助，虧不說，還像個傻子。今天沒加班。那附近新開了家自助烤肉，我想和你一起去吃，可以嗎？169一位，我有優惠券，很划算的。可以。啊！我換衣服，你等我。記住我們的口號：扶着牆進去，扶着牆出來。大哥，你翻肉的速度能不能快一點？你烤出來的還沒我吃的快，這進度條什麼時候才能滿？我去拿點蔬菜。好呀好呀，去吧去吧。烤的也太慢了，等他自己拿一輪回來，我都餓死了。你好，那種粉色的是什麼？那個是我們店的特調桃桃氣泡飲，女士免費的哦，要給您來一杯嗎？來一杯。味道有點怪，不過免費的嘛，怪也正常。再來一杯，這個是免費的對吧？確定免費對吧？是的，女士。那再來一杯，不對，再來一杯。好的。
江晚，你喝酒了？没有，我没喝酒，我喝的是饮料。这个桃子味的，服务员说免费的，免费的怎么能是酒？你不要血口喷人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们特调的桃桃气泡鸡尾酒，酒精含量大概12度，因为是没有在酒单上单独标注。他喝了几杯？2杯。哦，对了，第2杯他还特意确认了3遍免费。啊！快点，你快烤！张嘴吃，你不吃我怎么拿下一轮？这是生的。那你烤啊！你烤了不就能吃了？你这个人怎么脑子不转弯呢？还要？你长得真好看，就是平时太凶了，都不笑的。我凶？凶，这里都不往上翘的，翘一下嘛。好看，保持住。好困。走吧，回家。醒这麼早？頭好疼，昨晚。於理，那個昨天晚上我是不是就是說了什麼不該說的？沒有，你昨晚很乖。嚇死我了，嚇死我了！我這人酒品不好，一喝就醉，一醉話就多。上次跟閨蜜喝酒，聽說我拉着人家講了一整晚的垃圾分類。你昨晚確實沒講垃圾分類，你只是拉着我的手說老公你最好了，然後嚷着老公抱抱，在大馬路上跳上來掛在我脖子上。哦對了，還有你好香，比烤肉還香。我錯了。什麼？沒聽清。我錯了！以後你在的時候才能喝，你不在我不喝，行了吧？喝了，醒酒的。以後必須派黑歷史留證據。江晚，等下忙完了，咱們去樓下新開那家咖啡廳轉轉。好啊，我先把這幾卷蕾絲理清楚。曹寧急着要呢。婉婉，幫我把那卷奶白色的蕾絲拿來，急用。來了來了，馬上到。江晚，誰是江晚？給我滾出來！這是誰啊？找錯人了吧？找我？你就是江晚，就是你這小狐狸精勾引我男人！我是江晚，但你……出血了，好多血，殺人了！婉婉，怎么回事？怎么会這樣？你別嚇我，婉婉。叫魂吶？有什麼好喊的？這叫報應！都看清楚了，打的就是江晚。這種專門勾引別人老公的狐狸精，打死都是輕的。你他媽的到底是誰啊？我是誰不重要，重要的是這個女人她勾引我老公。這種狐狸精長了一張禍水的臉，我今天來就是替天行道的。你打錯人了，你說的那個女的那是江水的那個江，她是長江的那個江，她是江晚，不是你要找的那個江灣。打的就是江晚，要不動吧？
我们都说了，他不是那个江湾，你打错人了，听不懂吗？我没打错，只要长成这样，就算现在没勾引男人，以后也迟早是个破委屈钱陪人交开庭的豁口器。打这种长相的女人，绝不会冤枉一个。你立刻向江晚道歉，不然我保证这件事一定会追究到底。道歉？凭什么？我杨静这輩子就不知道道歉2個字怎麼寫？不就是想要錢嗎？裝什麼姐妹深情啊？大家都是成年人，開個價吧。你覺得這是錢能解決的事？老娘我有的是錢，不就是破了相嗎？賠他個3、5萬，讓他去醫院縫2針，再買個比他身上這地攤貨強100倍的新包了，剩下的就當我補償他的醫藥費。這人還是人嗎？把人打成這樣，拿錢砸人，有錢了不起啊？這種錢誰稀罕？稀罕。賞我們的。你有錢了不起？你以為這世界上所有事情都能用錢解決？難道不能嗎？在這海城還沒有我楊靜拿錢砸不平的事兒。快先把血止住，宁姐，這得去醫院，傷口劃得很深，估計要縫好幾針。寧寧，別跟他吵了，咱們先走。婉婉，你別說話，先去醫院。這個瘋子，我今天非讓他吃不了兜着走。哼，不要算了，給臉不要臉，這些錢夠我買套像樣的護膚品了，省了。你看他把人傷成那樣，居然還有臉在那撿錢，太過分了，簡直沒底線。季雨里，快帶婉婉去醫院！怎麼回事？突然覺得好冷。你看那張臉，這哪是生氣啊？這簡直像要殺人。誰動的他？我打的，怎麼着？你就是她老公，來的正好。我跟你說，你是誰？你管得着嗎？不就是想訛錢嗎？老娘有的是錢，拿着5萬塊，夠你老婆去醫院縫針買布品了，剩下的錢還夠她買幾個像樣的包。別天天被這種地攤貨招搖撞騙。於里，我沒事，就是沒站穩，磕了一下，你別生氣。怎麼着？5萬嫌少？我告訴你。你好，110嗎？海城創意園區3樓這裡發生了一起蓄意傷人事件，行兇者拒不配合並試圖金錢誘買私了，請立刻派警力出警。紀律，你不是休假了嗎？沒休。程律，有個結案，故意傷害、誹謗、尋釁滋事，受害人我太太。嫌疑人信息：楊靜。目前已知的指控如下：第一，故意傷害罪。這下他撞到鐵板了，就不去趕緊制裁。受害刑法第234條，傷情須等醫院他定出具後，決定是否適用輕傷以上標準。即便構成垂猥耍，也有行政處罰餘地。第二，誹謗罪，根據刑法第246條，公然侮辱他人或者捏造事實誹謗他人，情節嚴重的，處嫌疑人當眾指控我太太居於管制或者包覆證據權利。經在場證人初步核實，嫌疑人認錯了對象，將江灣誤認為江晚。聽到了嗎？這是專業的。這瘋女人這回死定了。程律，這種行為在法律上是什麼性質？這是典型的誹謗，主觀故意極其明顯，且當眾毆打就是受害人，情節非常惡劣。對。第三，尋釁滋事罪，嫌疑人非法闖入他人經營場所，當眾毆打我太太，嚴重擾亂正常經營秩序，造成了極其惡劣的社會影響。建議立刻調取現場監控，工作室內部2個攝像頭，走廊1個，園區入口2個，全部塗以金錢證據並提取，並多次在公共場合強調郎有的是教，郎有的是錢，意圖干擾司法公正。楊女士，你剛才一直在強調你有錢，我希望你明白一個道理，你自以為熬的那些財富，在我的當事人面前不值一提。他就是江晚的老公，這氣場簡直跟電影裡頂級律師一模一樣。剛才那瘋女人還拿支票砸人，現在連錢都拿不穩了。程律，接下來的訴訟我要讓楊女士充分體驗到什麼叫法律面前人人平等。明白，紀律，我們已經啟動緊急預案。我建議您核算一筆錢，夠不夠支付未來的賠償金、精神損失費？高昂的利息，那足以拖垮你生活的漫長訴訟週期。
叫救護車了吗？叫了，应该快到了。忍一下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快！跟上！快，放到担架上！谁是杨静？刚才报案人称这里发生了蓄意伤人案。我赔钱了，我给过钱。赔钱？刚才正和律所的程律师已经联系了分管科室。你知道刚才那个带走受害者的男人是谁吗？那是季雨里，海城胜诉率97%的阎王律师。他从来不接这种民事案子，但这回他亲口说要亲自送你进去。这口子开的可不小，怎么弄的？撞到花架上了，得缝针，3、4针吧。伤口虽然不算深，但位置太窄了，你这差2指就到太陽穴了，知不知道有多危險？要缝針。看你刚才在門口挺穩當的，這會兒怕了？沒事兒，打局部麻醉，針頭很細，不疼。家屬在外面，剛才抱你進來的那個是你老公？他是我老公。我看他臉色白的比你這個傷員還嚇人。怎麼，要叫他進來陪着嗎？免得你在裡邊手都快把床紙抓爛了。不用了，讓他在外面等就行。這誰的家屬啊？長得像大明星，氣場也太嚇人了。以及不是季律師，是江婉的老公。季先生，進來吧，縫完了，病人有點暈麻藥，最好扶着走。縫了3針，醫生說縫合得很好，以後不會留疤的。好嗎？有一點。對不起。不怪你，是我自己沒躲開。其實你沒來之前，我覺得特別委屈，甚至想哭。但你來了以後，我就一點也不委屈了。藥膏每日1次，睡前塗抹，避開黏膜。醫生強調過，只要薄薄的一層。季大律師，那說明書上有寫法律責任嗎？沒有，但用藥劑量不大，會影響癒合速度。沒有，就是覺得你這個人有時候挺可愛的。可愛。病人就好好躺着，別亂說話。疼？不是疼，是你的手太涼了。手法不錯，比護士姐姐還穩。熟能生巧。你以前經常給人塗藥？以前在國外打籃球，經常受傷，那時候隊友都找我說我手穩不會弄疼人。那時候的他還有其依附。於理，你知道外面的人怎麼說你嗎？他們說你是冤枉，說你沒心沒腹，是個活的大冰塊。你呢？你也這麼覺得？怕你，因為我見過你不冷的樣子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今天在工作室，你害怕了嗎？沒有。騙人！你要是不怕，當時手怎麼抖成那樣，連呼吸都亂了？也許是有那麼一點。只是一點？
不記得了。季大律師，你這算不算虛假陳述？不老實啊！知道。還敢承認？因為我確實很害怕。于理，別哭，醫生說傷口不能沾水。眼淚又不是水。眼淚含鹽，會刺激創面，嚴重影響癒合速度。你連這個都懂？剛才在急診室順便諮詢了醫生。謝謝。不必謝。老婆，以後有事第一時間叫我，不管你在哪裡，在做什麼，第一時間打給我，不依靠我。于理，我會覺得你不需要我。需要的，季于理，我一直都很需要你。诽謗、故意傷害，每一個字，我都要讓你100倍償還。這麼晚還沒睡？訴狀草稿發你郵箱了，把楊靜在工作室說的那句話全部錄入證據鏈。您是說，不只是侵權，我要以誹謗罪和公然侮辱罪起訴，情節要定性為沒人能救得了他。明白，我這就去完善，保證這案子辦成鐵案。既然需要我，那就一輩子都別離開。醒了。你就這麼睡了一夜？先讓醫生看傷口。愈合的不錯，可以出院了。記住，3天換藥，7天拆線，別碰水。飲食有什麼忌諱？辛辣刺激的一律不行，受不了就去一律別碰。可以洗頭嗎？季先生，拆線前絕對見不行。說真的，你是我見過問題最多的家屬。放心吧，你彩排沒事，小傷。季大律師，你這服務水平只比5星級酒店了。我的當事人理應享受最高等級服務。我拿着。楊靜後來怎麼樣了？拘留，是刑事拘留，故意傷害、誹謗、尋釁滋事3項指控，已經讓程律全部提交了。那他會坐牢嗎？會。他動了我的命，我怎麼可能放過他？我的命？他說我是他的命。小心腳下台階。這些都是什麼時候弄的？昨晚你睡着後叫保潔來打掃了。你們家保潔還兼職送花服務啊？花是早上讓助理買的。這是什麼新案子嗎？你敢信那個冷面燕王凌晨3點不睡覺，就是為了讓我7點前送花哄老婆？我差點以為他被盜號了。先吃藥，然後我去做飯。做飯？季大律師，你還沒過休假期吧？昨晚答應過你的，忘了？你確定只是留學的時候順便學做飯？這土豆絲的像月方陣，本質上需要精確，食材比例相當於證據權重，調味需要羅生門。受教了，所以番茄炒蛋是1審，紅燒肉則是上訴。差不多。于理，汤淡了。你對我這麼好，我會習慣的。萬一哪天不習慣了怎麼辦？那就習慣，這不是臨時的，這是我的義務。別哭了，醫生說傷口不能沾水，眼淚也算。你能不能不要老惦記我的傷口？習慣了。於理，謝謝你。謝什麼？
謝謝你闖紅燈來救我，謝謝你做飯，謝謝你其實什麼都記得。不用謝，對你好是我的義務。真是個笨蛋。于理，我愛你。我知道了。你就不能回句好听的？于理，太晚了，今天就算了吧，明天再涂。不行，1天2次，1次都不能少。季律師，你這樣真的讓我很沒出息。這怎麼可能？江晚，照片角度肯定刁鑽，絕對是誤会。季大律師出了名的潔身自好，怎麼可能晚来？我知道。那個女人是誰啊？你見過嗎？記憶裡提過嗎？不認識。寧寧，你是不是還話沒說？其實李靜怡那個賤人剛才也給我發了這個。他發給你幹什麼？叫審判題，當年法院公認的戲話。兩人當年連婚紗照都快拍了，是差點結婚的關係。我在呢，寧寧，我沒事，我相信他。說回這話題，不需要通過外人的。替身。李静怡，我看你是记吃不记记打，真当老娘是吃素的？有病吧他！季律師看婉婉的眼神，恨不得把命都給他。替身，純扯淡。等季律師把楊靜送進去，下一個就輪到李靜怡。今天怎麼這麼早？比平時早了3個小時。他平時換鞋一向很快，左腳踢右腳2秒解決。今天我來熱，你去沙發上坐着休息。於理。你今天下午在哪兒？律所。然後呢？然後回家了。你今天下午真的只在律所嗎？你知道了。有人拍了照片發在社交軟件，標題是海城某季姓大律出軌。那個沈曼妮是不是你的前女友？不是。那她是誰？為什麼你們會在酒店見面？她是我的大學校的當同學。他在打撫養權官司，前夫家暴，孩子被藏了，他走投無路才來找我，僅此而已。僅此而已。那他為什麼叫你 Leo？ 下午曹寧給我發了截圖，評論區有知情人士沈曼妮一直叫他 Leo 是他們之間的專屬稱呼。我這個季太太連你有英文名都不知道。自己看。沒有問候，沒有表情包，連多餘感嘆號都沒有，這就是季律師的風格，公事公辦到令人髮指。對不起，我沒想懷疑你的。大學時期你確實叫過 Leo， 那時候同學之間流行叫英文名，並不是什麼專屬的特殊稱呼。不過既然你這麼在意，或者你也可以叫我老公、弟弟。弟弟。改論文，肉包子。你是陳教授派來輔導我畢業論文的那個學長？終於想起來了，看來這3針還沒把你腦子縫短路。學長，學務人說我這篇論文寫得像垃圾。你是陳教授最看好的學生，不要聽垃圾評價你。江晚，你值得更好的。那張紙巾，那句話，是不是你故意的？你早就知道我是誰，還裝作第一次見。如果我不裝成第一次見。所以陳教授根本不是隨便挑的人，是他，是你安排的。你在辦公室改我論文的時候就看上我了。準確的說，是在那之前。在那之前，大3還是大2？他大2參加校際辯論賽對陣政法學院那場。那個時候為什麼不說？我等了，他有男朋友。那他可以等他分手啊，談個戀愛又不是結了婚。以為為什麼會恰好在那間咖啡廳遇到他？季玉林，你是個大笨蛋！你這麼聰明，為什麼不早點告訴我？因為我要的不只是你的現在，而是你徹底清空後的未來。為什麼不早點告訴我？因為那時候你還沒準備好。你怎麼知道我什麼時候準備好？難道一直在暗中觀察我？不只是觀察，只是記住了你每一個變化。你真傻。大學時的那個他，
是真的什麼都沒發生嗎？沒有，真的沒有。他對我也許有過想法，但我從來沒有回應。為什麼？是因為那時候我已經在等他走出過去。他總是這樣，內冷外熱的。無論多少年，他都在等他。以後有話第一時間告訴他。我知道，你是我這一生唯一的。江晚，我等了你4年，不是為了被一個前女友或是一個誤會毀掉的。以後再有這種事，直接問我，也別信別人的法的，只信我。我知道，以後我問你，只問你。走着瞧吧。你這回劇情安排的比電視劇還精彩，混得這麼順也太讓人羨慕了。再牛的劇本也沒他現實精彩。這是他一直以來的風格，愛別人，也以法律護身。江晚。不管外面多亂，我都不會放開你的手。我相信你，也願意陪你走下去。啊！季徐里，我自己能走。能走不代表非得走。結婚這麼久，他才知道自己最擅長的不是打官司，是不講道理。自己都快被他的不講道理慣壞了。你看，那些不講道理，其實都變成了你的特權。別擔心。擔心？對，我知道，怕我對你好，卻怕我不夠好。有你在，我就沒什麼可怕。婚禮不是鬧着玩的，草坪更自由，你可以在上面跑。我又不是小孩子，為什麼非得在草地上跑？你上次在小區草地上跑過，不是嗎？那是追貓。追貓也算跑。你走沒得商量。我說的是既定事實。那就聽你的，草坪上見。草金。婚禮前夜，新郎新娘不能見面，這是規矩。早領證住一起好幾個月了，規矩早就破了。領證算什麼？婚禮才是儀式感。明天我負責把你從頭到腳收拾成匹配身，麗莎真不錯。你到底是誇我還是罵我？當然是誇你，能被品味一流的律師看上，說明你也值錢。你打算怎麼把我弄成配得住婚紗的女人？明早8點半化妝師來做髮型試婚紗，你就閉眼躺好，剩下的都交給我。聽起來我明天連睜眼的自由都沒了。放鬆點兒，明天保證讓你成為所有人眼裡的焦點。好，我相信你。你喜歡什麼樣的婚紗？簡單點的，不要太蓬的，像公主那種我可不適合。江晚，發什麼呆呢？要試妝了。來了來了。喂，今天你是主場，別忘了笑得甜一點。我可不是公主，就怕被這長裙擺絆倒。3個月前，等你4年，我好像還這條裙子在做夢，是給最美的你。待會兒門打開，自己一個人走過去，會不會顯得形單影只？瞎說什麼呢？有我在，誰敢說你形單影只？等會兒我牽你走，雖然但我是你這輩子最好的姐妹，除了你家那位，今天誰也別想排在我前面。好，聽你的。快把眼淚收回去，弄花了妝，補妝費從你老公律師費裡扣。老李，你確定沒走錯地方？他真要在這兒辦婚禮，喜帖上燙金大字寫着呢。不過直到這一刻，自己也覺得像在做夢。他在哪兒？穿西裝還是穿睡衣？他臉上是不是寫過結婚4個字？抓什麼錢？自己是來見證奇蹟的。那個把法律條文當情書的男人，居然領證辦酒，到現在都沒還過。這風格簡單到極致，卻貴得要命。果然是那位先生，連愛一個人都整得這麼邏輯縝密，無懈可擊。趕緊找位置坐，我已經等不及看他看新娘子眼神了。還不止，黄埔集團董事長也下來了，那是海城地產界老祖宗，連北良集團从不參加社交的 CEO 都來了。老李，我知道老季在綠界有名，但不知道他這麼有面子。這些人隨便拎一個海城地皮都抖3，他什麼時候認識這些人的？不科學，都不必能聚齊這幾位。老季結婚居然齊刷刷到場，忘了去年煌煌集團差點崩盤的跨卷報告案是誰救的？前年北良集團大好了盤，補他的信徒，但怕季玉德站在他們對手那邊。你季的事是不是該多隨點信徒？商場上這些年終獎就是在動海城的半壁江山。
婉婉別低頭，皇冠會掉，你老公眼珠子也會掉。妮妮，我腿有點軟，這音樂……季律師這人悶騷的可以，他煎個蛋哼的曲子，居然找了大師樂團現場重編，挺凶，邁步。快看老季那個領帶香檳色，那是他向來冷艳的人會選的顏色嗎？這叫鐵漢柔情，這顏色一準是新娘子挑的。你看老季那神態，整個人都軟和下來了。季雨麗向來性子剛硬，今天倒是在這姑娘面前軟和了不少，有意思。領帶很襯你，只要你喜歡的，我都襯。小王，快看老季那只手，我是不是老花眼了？那是在抖吗？程律，你没看錯，而且我還看見他笑了。笑了？開什麼玩笑？他那張臉平時比南極冰川還硬，這時候能笑得出來？是右一邊嘴角只有一點點弧度。瘋了，真是瘋了！這哪是結婚，這簡直是把閻王爺拉下了凡塵。季大律師，法庭上你從來沒輸過，但在我這兒，江婉要是掉了一滴委屈的眼淚，你就算贏了全世界也沒用。宁，我把他交給你了。你要是對他不好，我管你是不是海城第一律，管你身後有多少大佬，我第一個衝過來撕了你。你不會有這個機會的。行，算你狠，記住你今天說的話。抱歉，這一段我自己來。江婉，在今天之前，我做了31年準備。你準備這些？所有準備不是為了官司和財富。是為了遇到他的時候有底氣站在他面前說，我有能力給你一個家。所以，江婉小姐，這份和違約的代價，因為我付不起。老季絕了，這官司我贏！你個周小花，我不来人，我假都跟我出现了，婉婉還沒說話呢。季徐礼，你這個大騙子！你要你會像平時比裸着臉說句我願意返配盒子們去。季徐禮，我100，我負責簽字，你給我的所有條款，我都無條件承。季大律師，我願意用一輩子來履約。親一個，親一個。江婉，這4年，我每一天都在腦海裡預演這一刻。我也是。老季為伍，這違約金我看你得付一輩子了。都別跟我搶啊！誰搶我跟誰急，婉婉往我這兒跑。宁宁接吻了，1、2、3，走你！我抢到他的时候，老天爷開眼了！婉婉，下一個結婚的是我，你等着，你一定要給我當伴娘，把這運氣還給我。我等着，我的伴娘必須嫁出去。你瞧老季那坐姿，脊背挺得比平時開庭還端正，不知道的還以為他要上台做正式發言。婉婉，你左邊那幾位業界前輩，隨便一位在海城的分量10大，你家季律師這人脈也太厲害了吧！小季啊，你結婚這麼大的事兒，居然敢不把你師傅請下山？他要是知道了山下禮金通脹太厲害，他那點積蓄付不起，不來。胡說八道！那個老季明明全回賬都是裝的，以後他要是敢在家擺大律師譜，我直接打我電話，但我能讓他師傅下山揍他，保準他不敢還手。原來季大律師也有怕的人呀？並沒有，我只是在考慮怎麼給師傅報銷2金。你看表沒？從婚禮到現在4個小時，老季連一次手機都沒拿出來，這正常嗎？當然不正常。忘了上次他闌尾條紋做手術，麻醉剛醒，手術台還沒下。第一件事是讓我給他讀英國那個案子的郵件。看來就這個被德文法律過日了，栽了好幾個月了。您這反應速度可不合時順。於理，你手機好像響了，可能是律所的急事。今天海城所有的法律都得給季太太讓路。龍副會長還在看我們呢。隨他那是羨慕。你還沒看明白嗎？他江婉早就給自己找好了退路。什麼文婉乖巧，全都是装出来的。嫁了又怎樣？错了，他竟然真的嫁給了那種人。小蘭說的截圖删，但是挽回国是事实，我都要看到。两位请慢用。江婉還拿神孙在這演戲。王芝，你看我這身怎麼樣？紅紅火火的，絕對把江婉那身寡淡的白紗給壓下去。壓下去？咱們坐在這兒，連他的臉都看不全。李靜怡，這就是你非要帶我來的目的，在角落裡看人家風光。你懂什麼？曹寧竟然敢在群裡發請帖，我為什麼不敢來？我就是讓他看看我過得比他好。快看那是誰啊？這種場合穿一身大紅，是想跟新娘子叫板嗎？也太沒教養了，長得一股小家子氣，穿成這樣像個走錯全場的野模。紅芝，等會兒咱們去給季律師敬酒，畢竟也是老同學一場。好，诸位，你這身紅裙子在這就像個笑話。
体面，在这儿除了那一桌子的权贵，谁有体面？再给我开一瓶！他以前在我面前从来不是这样的。红芝，这个月房租我出吧，你留着钱买那个代码书。红芝，你别生气，我不买那条裙子了，钱省下来给你换新的。那种笑是笃定的，是那种知道天塌下来也有人顶着的笑。红芝，你别忘了，他額頭上那道斑馬，聽說那個叫楊靜的瘋女人已經巨額賠償他。判了這麼快？那是前我手季雨里親自下場打的官司，不僅把傷害加誹謗，就是這個下場。他在用這種方式宣告江婉是他的所有物。我當初到底是丟了什麼寶貝？我一直以為是他變美了，變好了。變什麼美？不就是靠季家的錢堆出來的嗎？換做我坐在那個位置，我比他更風光。你錯了，他本來就是這副樣子，只是跟我在一輩被機緣了。柯基只是站在他身後給他澆水施肥，讓對後。徐宏志，你發什麼瘋？還沒喝夠嗎？別喝太多果汁，我也會不舒服。季律師，在你的婚禮上，你居然還要管你的當事人喝多少果汁？因為這個當事人，我得負責一輩子。我去趟洗手間，快點回來，待會兒還要去敬酒呢。如果是3年前，如果我沒有那些野心，如果我能像季雨一樣愛他，怎麼可能？這張的光線明明這麼亂，為什麼拍的還是這麼好看？小季和龍氏合作多年，生意場上是老朋友，私底下一直當半個親侄子看。你大婚，我這個當叔叔的不表示一下，你師父回頭又該在電話裡罵我鐵公雞了。這是給小戒指，不是什麼這玩意兒，就當是叔叔的一點心意。祝你們百年好合。我操，那是老坑玻璃種吧？這成色，這水頭，去年還有個類似的。龍副會長管這項涉嫌大佬的消費官，真是不給咱們留活路。婉婉，還不快謝過龍叔？謝謝龍叔，這份禮物太漂亮了，我會好好珍藏的。裝什麼裝？一枚破石頭而已。有些人的眼界注定只能看到表面的浮華，卻永遠看不懂這個圈子裡的底蘊。小江啊，這都是黃鋪家以前留下來的老物件，一直鎖倉庫吃灰，太可惜。你要是不喜歡，就丟家裡壓箱底。黃鵬叔叔太客氣了，這麼貴重的傳承，我會好好保管的。珠寶首飾這些，想必季夫人今天見得多了。我們北涼沒什麼拿得出手的好東西，就把這個裱起來送給小江，祝你們百年好合。一封舊信，北涼集團出手這麼樸素，你懂什麼？那是北涼王印，這是葉老將軍親筆寫的賀信。我研究了3年近現代史，看過無數拓本，但這真跡，謝謝。這份禮物太重了。你看表沒？從婚禮到現在4個小時，老季連一次手機都沒拿出來，這正常嗎？當然不正常。忘了上次他闌尾條紋做手術，麻醉剛醒，手術台還沒下。第一件事是讓我給他讀英國那個案子的郵件。看來就這個被調奔法律過日了，栽了好幾個月了。您這反應速度可不合時順。於理，你手機好像響了，可能是律所的急事。今天海城所有的法律都得給季太太讓路。龍副會長還在看我們呢。隨他那是羨慕。老程這副也是嘴巴辯論的時候才用，看來今天數九次分量不輕。在座的各位，我是老季的同事，也是他的下屬。雖然我從來不想承認這個下屬的身份，但見證過老季連無數場極不可能贏的官司，有些案子一人證據鏈斷裂，換圈內任何律師勝算都超不過3成，但老季能贏。他不僅是最冷靜、最理性的，還是那個最不會感情用事的人。他就像一台精密的、永不出錯的法律機器。他在電話裡聲音都在抖。他命令我以最快的速度準備故意傷害和誹謗的電話，或者說那個人是不是我認識了10年的季雨里。我帶他動了楊靜，這輩子徹底完了。第二，老季這家伙這輩子算是徹底沒救了。他以前是法律的奴隸，現在他是江婉的囚徒。程律師，快把你老底兒揭穿了。他在陳述一個無法反駁的事實。季律師，你這樣會讓我覺得我們現在要去法庭辯論。不，我們要去宣判，宣判你餘生所有的時間都歸我。季律師，我記得下午進場的時候也是這首歌，你該不會是除了這首歌就沒準備別的了吧？備選歌單還有17首，那為什麼不換？因為你喜歡這首，在你的領域裡，我不需要邏輯，只需要服從。於理，今天我很高興。於理，你看這堆翡翠，哪一件拿出去都能在海城買套房。那是他們的心意，你收着便是。
不喜歡就鎖進保險櫃吃灰。我還是變換這一枚。我以前總覺得像你這樣邏輯嚴密的大律師，心裡肯定沒裝浪漫這根弦。領證那天，你就從兜裡掏盒子讓我帶上。那你那時候在民政局門口為什麼不跪下來求婚？正常流程不都得单膝跪地問一句你願意嗎？我評估過環境。什麼環境？那天海城民政局門口的地磚是花崗岩材質，且表面有磨砂防滑紋路，因為物理受局门口的地磚太硬，不符合人体工程學。季大律師也就只有你呢吧，不浪漫只是這麼合情合理。虽然地磚硬，但合同是真的。江太太，你已经签字蓋章，毁約無效。还疼吗？早就不疼了，季大律師，你每天早晚2次药，再疼也被你治好了。江晚，今天宣誓时我說過的那些話，你都記住了？哪句啊？是你說民政局地磚太硬那句，還是不值一提那句？你知道我說的是哪句？我知道，你說那是一份沒有期限、沒有終止條款的合同。记好了，我願用一輩子來捋這句。記住了，你也不許忘。小周，這個千萬級網紅的定制腳本還要再磨，節奏太慢了。寧寧，別太拼了，你這2天忙僵了腳不沾地，咱們還沒去度假呢，你就先把自己折騰瘦了。度假，我看蜜月你是等不到了。等忙完這活兒，我非得讓季大律師大方写請我吃頓好的，畢竟我可是把他太太接來當廉價勞動力了。他最近也忙，那個跨國併購案進入收尾了。請問江婉女士在嗎？我是，請問您是？這是律師函，請您簽收。起訴沈曼妮，他憑什麼起訴你？江女士，收到訴狀後，請盡快準備印刷。訴狀主張，江婉女士找田國權損申請500萬元整合惡意誹謗。500萬，他是想把我姐家裡都掏空了。500萬，他想钱想什麼樣，在哪兒都不知道，拿什麼诽謗？拿空气诽謗嗎？江女士，請在送達自毁上签。我沒有誹謗他，從始至終，我從未在任何公開或私下場合提過他的名字。原告方認為，曹女士這些言論，您是閨蜜指使這位曹寧女進行的，作為實質受益和關聯人，您需要承擔全部連帶賠償責任。是我害了婉婉，我當時只想罵死那個綠茶。簽吧，江女士，逃避沒有意義。這是我們的內部聊天記錄，除了我們幾個，沒人能看到。你們是怎麼拿到的？你們這是非法取證！取賬過程完全合法合規。曹女士，關於證據的來源，庭前證據交換時我們會正式公示。現在，請江女士履行簽收義務。我收到了，我會請律師。那我們法庭上見。可是那500萬，寧寧，看着我，你說那些話，這不是你的錯，你還不明白嗎？無牌道歉，這個數字和這個要求根本不是衝着我來的。一旦我道歉，於理的聲譽就會徹底毀掉。他要的是讓於理難堪，是逼於理向他低頭。那是纪律太太，怎麼這時候過來了？纪律正帶隊啃那個100億併購案呢，這會兒3天3夜沒睡了，誰進去誰死。這就是你們給我的答案，漏洞百出。散會。你簽收了？簽了，躲不掉的。好。纪律，你在開玩笑嗎？那可是咱們籌備了半年的項目，標的額幾個億，現在退出，出什麼事兒了？沈曼妮起訴我太太侵犯名譽權。紀律，我沒記錯的話，這個沈曼妮就是您前陣子帶我們親自下場，幫她搶回撫養權那個當事人吧？是她。她不是您以前的同學嗎？您推掉幾百萬的項目去幫她，她現在轉頭反咬您太太一口，背後肯定有高人。魏明成，他可是您师叔啊！魏明成跟咱們紀律同出顾伯年門下，那可是海城高院老副院長的衣钵传人。從現在起，忘掉輩分。對方既然接了案子，就沒打算跟我們的同門情誼。那我們就告訴他，在海城他這個判官判不了我的人。魏律師這2年很少接個人案子了，尤其是這種名譽權糾紛，標的不大，社會關注度也不上，他怎麼會接？因為對手是我。夠了，上一對购仲裁案，他沒搶到代理人，接了2年，难產了。不仅如此，還有更大的問題，看看他的證據清單。曹寧在微信群中網友負面評價截圖，主張由被告引導產生。他連3個月前的照片都存着。但最要命的不是這3條，最要命的是證據4，一段錄音。6
不知道該怎麼辦了。你太太對我誤會太深了，她在外面說的那些話，我現在都不敢出門。我会和她溝通。所以她不會聽的。我知道是你太太，我不該說這些。纪律，但她說的那些話真的太傷人了。剪辑过的，我当时的完整答复是：他把后半句掐了。我会保你的案子不受任何外部因素干扰，但我的太太不会在外面说那些话，她不是那种人。原来他在那天，在那个时候就已经在毫無保留的相信我了。我操，魏明成这老狐狸疯了吧？这是赤裸裸的职業自杀！纪律，咱们可以直接向法院申请证据排除。不仅魏明成要的不是开庭审会的法律上的胜诉，他要的是在开庭之前就先在社会意义上毁掉江晚的名誉。只要录音流出去，大众只会看到季太太帮季律师里外。这不是在骂我，这是在挖坑。每一句话都在暗示徐礼徇私舞弊。明天继续，所有营销号的 IP 地址全部固整。挂了。你看到了？不用看。这些脏东西我明天会让公关团队处理干净。于理，那个沈曼妮为什么要这样？你明明在帮他打官司，为什么他要在这个时候用这种方式反过来咬你？因为我拒绝了他。3月12日见面那天，他对我提了一个要求。什么要求？他说他后悔当年没有跟我在一起，他甚至大言不惭地告诉我他可以等我，等我結束這段名存實亡的婚姻。我對他說，江晚，我等你等了4年，現在輪到別人等我了。沈曼妮，他那樣的人大概從來沒被人這樣拒絕過吧？他是法律系的系花，習慣了所有人圍着他轉，他以為只要他肯回救，江晚能幹進你的張開。可他算錯律師，你從來不走回頭路。他們一拍即合，要聯手把江晚拖進泥潭，順便踩一腳季雨林的面子。吃完。季律師，你這是非法拘禁。今天待在家，不准看手機，不准看電腦。你的額頭傷口雖然拆線了，但醫學研究表明，情緒波動過大會對你的行動發變。我是律師，你先編的吧？律師的職業操守是不准說話。吃完再走。季徐禮，你這是在軟禁我嗎？今天待在家，不准看手機，不准看電腦。電視可以看，但只能看少兒頻道。但醫學研究表明，尤其是那服過流水和不求放。季徐禮，欲望症軟接口。記住，不管是外賣還是快遞，一律不准開門。知道了，快去上班吧。什麼皮膚恢復？他是怕我一出門就被那些守在門口的記者生吞學潑了吧？沈曼妮，利用我的幸福來捅刀子，你還真是會選素材。婉婉，沈曼瑜那個綠茶精是不是瘋了？還有魏明成。寧寧，你先喘口氣，別氣壞了身體。我能不氣嗎？都是我害了你，要不是我在群裡，他們哪來的事？我躲點還價的證據，這500萬咱們跟他死磕到底。不用，寧寧，不用。他說過這件事交給他。信啊，當然信，全海城誰敢不信他的本事？他可是閻王總律師。那就相信他，我也信他。沈曼妮、魏明成，你們以為我還是那個孤立無援的江晚嗎？你們算錯了法律，也算錯了一個丈夫護短的決心。既然你要全力以赴，那我也不能讓你分心。我的天，那是陳景行院長。海城法界祖師爺發誓再不下山了嗎？師傅，您怎麼親自來了？山裡路遠，您打個電話，我去接您。是我沒處理好，驚動了您老人家。放屁！你沒處理好什麼？拒絕一個不要臉的狐狸精叫沒處理好，護着自己明媒正娶的老婆叫沒處理好。哼！學是看在黃道業的心裡，現在他為了給一個瘋女人出氣，敢欺負到我徒弟頭上，他是真覺得我陳景成已經死在山裡了。陳老，您這次破例下山，親自駕臨鄭和，您的意思是？我還一來當顧問，我陳一禮來當我的教案。魏明成覺得自己翅膀了，想拿後拜當墊腳石。好啊，讓他來。哼，我倒要看看他那點三腳貓功夫能不能接住我的回馬槍。陳老，有您坐鎮，我們鄭和死戰到底。您說咱們這第一仗怎麼打？都坐下，年輕人，今天我給你們講講，在絕對的力量面前，什麼叫真正的訴訟策略。發吧。紀律發出去了。我操！快看鄭和的官微，沈曼妮告季太太，鄭和直接反手舉報沈曼妮和偽造證據，這也太剛了吧！魏明成也是瘋了，敢在陳最後眼皮子底下，不是季雨禮，是陳景行。快看陳老玩顯小，這回他不死也得脫層皮。陳景豪，你居然為了區區一個名譽權案，親自下場回你的親師弟！師傅。聲明發酵了，魏明成那邊的電話已經被打爆了。法律是他魏明成用來公報私仇的工具，既然他想打，我就教教他證據真實性。陳老律協那邊的舉報信已經送到了，接下來咱們就等法庭見真章了。
沈曼妮這波因愛生恨，簡直可以入選心理學反面教材。我只想問一句，陈景行老爺子都下山了，魏明成還能在海城混下去吗？婉婉，你看到了吗？彻底反杀了，你那个小号已经被骂的消耗了，魏明成的律所门口现在全都是记者。婉婉，这次不是你一个人在战斗，老纪的那些哥们儿、客户，还有咱们工作室的小姐妹，全都站出来了。怎么忙到这么晚，还没吃饭吗？吃了，顺路去那家茶餐厅给你带的。你今晚光顾着看手机，肯定没好好吃东西。于离，先吃。今天我请了师傅下山，我看到固执的很，本来不想来的。那个署名，他说他这把年纪最讨厌看见人心算计。那他老人家为什么最后还是答应了？师傅，我老婆被人欺负了，没保护好她。那个在海城法界横行无忌、从不认错的季雨里，竟然为了我去求那个早已归隐的泰斗。沈曼妮和魏明成想玩死缠烂打，既然他们想玩，我就陪他们玩大的。于离，辛苦你了。当时我师傅听完只斜着眼看了我半晌，然后回了5个字。哪5个字？他说：“你小子也有今天。”于离，你身上有一股很重的咖啡味，還有打印紙那種澀澀的墨粉味。抱歉，開了一整天的會，還沒來及洗。不，這個味道讓我覺得特別踏實。於離，謝謝你，真的，謝謝。不用謝。你能不能有一次就那麼一次，不要說那句乾巴巴的不用謝？這是我的義務。但這沒關係。這亂七八糟的官司都打完，我們去旅遊吧。不去北極看極光了，我們去看火山。火山還好，岩漿流速也是從未相見為種，智力平衡的。他用法律做武器的林景練。快看，這份反誤文書是陳老先生親自起草的，虛假陳述貶造文書，這不只是普通反誤，對方要完整追究全部相關民事責任。陳景行，你為了一個突襲，竟然連老臉都不要了，親自下場來砸我的飯碗。求你聽聽我說，我們可以協商和解，我會主動撤回起訴。我代為處理季律師相關事務，目前我們正在整理對應準備提交反饋。我一定要和他面談。季律師表示，僅通過正規法律的溝通，相關分歧統一交由劉和處理。聽說沈曼妮找過你，不相干的人。於離，謝謝你，謝謝你用這種方式保護我。誰說法律是冷冰冰的？就我不是唯一的、最有邏輯的、最不可暗有的。守了4年才娶到的人，他會用一輩子去履約。魏明成這小子，20年前跪在門口求着要拜師的時候，我就說他心術不正。哼，你師爺當年老糊塗了，非說他聰明有靈性，是塊可塑之才。可塑之才，可真是塑了20年，塑出個偽造證據的爛貨。這種案子也敢接，他是覺得我陳景行已經死在山裡了。小兄弟，麻煩通融下。聽說季太太受了傷，我們老闆特意囑咐，一定要親手把這果籃送到季太太手上。這果籃是進口水果，要冷藏的，這萬一割壞了，我們老闆的心意。前台有小冰箱，放那兒就好。小姑娘，裡頭那個穿中洋裝的老頭是誰啊？我看你們其他律師對他都恭敬的不行。陳景行。魏明成不是傻子，能在海城混到判官的名號，他比你們任何一個人都清楚這官司打不贏。名譽權糾紛，標的500萬，證據公然造假。正常律師接到這種案子，第一反應是勸當事人和解，但他不但接了，還用了這個下三濫引渡真正的目的。他教分滿是漏，我們真正等走完法庭程序。他是想通過高額賠償和輿論壓力逼我低頭。沒錯，魏明成太了解你了，小季，他知道你護短，所以他算準了你會為了平息輿論。和解什麼條件？咱們利用什麼跟他們和解？條件很簡單，沈曼琪撤訴，江晚放棄反訴。以上是沈曼琪不用坐牢，魏明成的保釋律師是婉婉呢。對方可以隨時拿出來翻舊賬，說是因為江晚理虧心虛才不得和解。這個案子正和不接受任何形式的調解。沒有和解，只有判決。對嘍，這才是老子帶出來的徒弟。魏明成這小子自詡聰明絕頂，聰明人最大的就總想是不能擺上算計的，比如給男人對他老婆的交代。陳老說的對，反糊狀的證據鏈我重新梳理了一遍，沈曼妮在酒店的偽證漏洞，魏明成律師函的違規操作，我已經全部標注了。等等，證據鏈的後話那是你們這幫一個管關鍵的問題。魏明成這種惜名如命的人，他最怕什麼？被律協調查，被吊銷執照。吊銷執照只是結果。行業通關怕海城摸棍的20年，這才是他的命根子。那您的意思是，他不怕法律的嚴懲，怕的是過程。魏明成最值錢的家當，最後我要親手將他逐出師門。我要讓他在失去執照之前，先在海城法界變成一隻人人喊打的落水狗。陳老，我懂了，我們要做的不是直接等判決，而是要在這之前剝光他的外殼。快看紀律，師傅，狀態了。接下來的幾個站點，我會親自為魏師叔剪輯好。那就動起來吧，去讓海城看看正和律所到底姓什麼。接下來的3天，全天先放眼當於發錢的公司從不提驗據，願伸手慢，你每修發證人破氣象，到底所有名什麼？明白，他經手過的所有專業的幹對乾淨。不夠，每一件都要查。我要知道他有沒有虛假陳述，有沒有想向法院便提交過催命符才行。其實你到這邊接的案子非常雜。正和不養廢人。他募圈的平台有幾家？目前查到3家，水滴輕鬆，還有一個叫暖陽的小眾平台。全部發律師函，要求平台提供完整的捐贈記錄和茲尼亞舉報的資金去向。同步沈曼離利用虛假人設募圈，涉嫌大規模網絡詐騙。網信辦那邊的對接需要我去預約嗎？不用，我親自去。小季，
这火候夠了，魏明城的老狐狸睡不着覺了。这个点了還沒吃飯，現在去吃。排骨在冰箱裡，微波爐熱2分鐘就好。教你好什麼好？今天4火不倒。知道了。師傅，這麼晚了，您怎麼還不走？急着回去陪你老婆？去吧，謝謝你。少跟我來這套虛的。你要是真謝我，就把你老婆照顧好，別讓她再被人欺負。你說100句謝謝都強。我會的。這臭小子，跟他師爺當年一模一樣的德行，護老婆跟護命似的。小管家婆終於睡着了。於理，你回來了。還沒，我現在去，你乖乖睡覺。我不對付，我拍照片給你檢查，好不好？真是拿你沒辦法。這樣，我去熱排骨，熱好了端到臥室來吃，你就躺在這裡看着我吃，行不行？排骨好吃嗎？好吃。真的？真的，火候剛好，味道也透進去了，比上次那盤紅燒肉做的還好。我就說你會喜歡的。婉婉，晚安。我操！快看綠鞋國網，炸了！炸了！涉嫌偽造證據、虛假陳述、妨礙司法公正，正式立案調查。魏明成這回是真的要折了。老紀這次是真的一點後路都沒給魏明成留。陳景行老爺子難道真的一點同門面子都不看？魏明成欺負的誰？死穴。陳景行這輩子最疼誰？圈裡誰不知道？等等。沈曼妮也被立案了，她不是名譽權案的原告嗎？原告怎麼也被調查了？明白嗎？那段震驚全網的剪輯錄音是沈曼妮親手遞給魏明成的。我的天，這下沈曼妮的律師生涯算是徹底交代了。她職業才不到8年，剛跨進合夥人的門檻，結果一個案子就把自己送進去了。作死，真是活生生把自己做沒了。全部？那得是幾百個卷宗吧？出一點點虛假排述，當年的判就可能全被推翻。沈曼妮千不該萬不該，不該拿孩子當贏官司的籌碼。紀律這輩子最恨的就是這個。快看，法學院官微發通告了。這措辭，沈曼妮當初回校演講的時候多風光，號稱法學院之光，現在倒好，連母校都嫌她髒，在法律圈混，連母校身份都沒了，這輩子算是徹底釘在恥辱柱上了。沈曼妮，你以為搬弄是非就能毀了我？可你忘了，陽光底下那些陰暗的手段永遠上不了台面。在跟網信辦的人開會，不打擾。你的消息是置頂的。這封求助信裡的核心心臟病沒有從頭到尾都是一場精心設計的騙局。這是我們通過合法途徑調取的體檢原始記錄，調查顯示孩子身體指標完全達標，甚至比同齡孩子更強壯。3家平台合計入賬超過80萬，時間寬度長達4年。季律師，你也是符合徹查立案標準了。是的，所以將我親自過，只是為了履行一個公民的舉報義務。這裡面包含了完整的銀行流水審計、平台原始數據對比，以及醫院出具的虛假診斷證明。我希望網信間在封閉其相關賬號的同時，能協調公安機關對沈曼妮正式立案偵查。季律師，我能不能問一個不太專業的問題？請。你和這位沈律師也算是有舊交。這次你下這麼狠的手，是因為你們之間有什麼深厚的私人恩怨嗎？季律師，沈曼妮雖然手段不高派，但到了這一步，她動了我太太，這就是全部的私人恩怨。我們材料把3人轉為工作了，立案的事，謝謝。
我们會馬上開會討論。對於虛假人設詐騙，絕不呼吸。立案後3個工作日內給您答覆。謝謝。季總，天大的好消息！您絕對猜不到魏明成現在在幹什麼？幹什麼？他呀，正在滿世界找人托話，整個人都快急瘋了。找誰？先找了律協3個副會長，全被拒了。又找海城大學法學院副院長，人家說要配合調查，沒空見他。魏明成最後沒轍，硬着頭皮找了覬覦李師傅的老同事，前海城高院剛正不阿的退休老法官老鄭頭。結果呢？對方聽完來龍去脈，直接一通臭罵，扔下一句你惹誰不好，惹陳景行的徒弟。你不知道那老頭子護犢子護了30年。說完直接掛了電話。季總，沈曼妮去了明成律所，要見魏明成。魏明成見他了。他自身難保，哪敢見人？沈曼妮在大廳坐了2小時，最後被保安請出去了。沈曼妮那邊找好律所了？昨天就請假了，對外說是身體不適，實際上在海城打了幾10個電話，找敢接他案子的律師。沒人敢接嗎？海城沒人敢跟您硬碰硬，何況還有那位坐鎮，接這個案子等於自砸飯碗。他還會回來的。誰？沈曼妮？都這樣了，他還敢回來找和解？沈曼妮找不到律師，就會走捷徑，直接去找江婉求情。他敢出現在江婉面前1次，我就不會再按法律程序辦事。瘋了！沈曼瑜不知道惹了什麼樣的瘋子，覬覦裡要的不是勝訴，是讓兩人徹底社會性死亡，永世不得復生。魏明成賠進去了一輩子名聲，明知故犯，這是在偽證罪的邊緣試探啊！魏明成這是昏了頭，真當海城沒人能治他。哎呀！這是紀律委員會的初步處理決定，請簽收。暫停執業半年，這只是初步結果。兩人合謀剪輯錄音、誤導司法的證據已經非常充分，沒有任何轉圜餘地。是魏明成讓我交的，他說剪輯手段查不出來，他能搞定。經本會調查，明成律師事務所存在以下違規行為：一、違規接受當事人的財物。魏明成啊，暫停執業6個月，這算是被釘在恥辱柱上了。6個月，這哪是處罰，這是凌遲。等他回來，誰還會叫他一聲魏判官？魏明成的臉早都丟乾淨了。陳景行既然出山畫了這個圈，他就絕無翻身的可能。你還不知道，沈曼妮更慘，已經被暫停失業1年，公安都以詐騙罪立案了。這麼說，弄不好真要進去踩縫紉機了。我要被你搖散架了。我这是高興，你受了委屈，總算看到對方遭報應了。1年足夠讓野心變成泡影。季雨里這招圍點打妖玩得厲害，不直接殺，慢慢折磨才是真正的狠角色。千萬級博主的對標方案弄好了沒？我的江總大姐，這時候還談工作，該開香檳慶祝好不好？看見沒？綠協的公告，人渣徹底涼了，這就是跟我們作對的下場。
宁姐牛批，江晚家这律师是神仙吧？这操作也太秀了！我看呐，阎王爷勾生死簿都没这么快，这律師是帶着尚方寶劍來的吧？江晚，你怎么了？怎么丢了魂似的？我就是觉得这一切都好不真實，好像還沒從夢裡回過神。什麼意思啊？2個月前我還在擔心怎麼和那位冷面律師相處，甚至琢磨着怎麼體面的離婚。可他推掉了100億項目幫我，泰斗師傅為我寫反訴狀，全律所50多個精英熬夜找證據。你有沒有想過，他不是這2個月才開始護着你的？什麼？曹寧，婉婉，關於那筆獎學金，你真的沒有什麼想對我說的嗎？這筆獎金是正和律所贊助的，指定發給歷史系，名額只有1個。輔導員當時說，是正和律所指定的，用途是……正和律所從不扶貧，你以為的破格錄用，不過是他們早就設好的局。你大4那年的實習，真的是巧合嗎？墨染服飾，海城最大的服裝公司。江婉女士嗎？我們是墨染之墨染服飾人力資源部，之前的崗位有了空缺，請問你還願意入職嗎？我明明面試被刷了，是 H 突然打電話說有人放棄了名額。還能有誰？那位暨大律師親自動的手，安排個入職，對他來說不過是簽個字的事。我論文的導師，他是系裡出了名的滅絕上台，有師姐因為他3年都沒畢業。可他對你呢？你的開題報告很有深度，不用改了，直接準備答辯吧。我當時真蠢，蠢到了家。我居然真的以為只是導師心情好。你以為你那4年過得很普通是吧？其實一點都不普通，只是有人把所有不普通的事兒都提前替你擺平了。你能普普通通的過日子。婉婉，我欠你的，我會用1輩子還。所以，我想和你一起把這1輩子過完。行啊你，藏得夠深的啊。是啊，我喜歡他，很喜歡。江晚，你給我站住！喂，重色輕友的家伙，記得早點回來匯報戰況啊！知道啦，你也別忙太晚，記得吃飯。
宁姐，你怎么在这儿站着呀？是在等谁吗？他呀，终于被人坚定的选择了。时间过得真快啊！原来被爱真的能让人脱胎换骨。这个含盐量太高，鱼里不喜歡太鹹的。這個添加劑太多，味道不純。這個牌子上次他說還不錯，口感比較醇厚。姑娘，挑得這麼仔細，給老公做飯吶？嗯。現在的年輕人肯這麼用心下廚的不多了，你老公真有福氣。不，是我有福氣。烹饪需要精確，精確需要邏輯。糖色炒老了半秒，肉質的苦感會破壞整體的平衡。知道了，季大律師，不就是7分標準嗎？今天非得給你衝到8點不可。以前我覺得做飯只要不拉肚子就算成功，現在我居然在研究火候的邏輯感。7分是可以吃的家常菜，8分是飯店水準。上次那道蝦仁他給了7分半，說了一句可以。今天這道排骨，我看你怎麼評。在律所打了12個小時的更仗，原本以為神經已經麻木，可看到這個背影的瞬間，所有的疲憊好像都被這陣煙火氣融化了。回來啦？怎麼走路一點聲音都沒有，嚇我一跳。先去洗手換衣服，排骨正收汁呢，冬瓜湯馬上就好。排骨焦了。沒有焦啊，我一直盯着火呢，剛才嘗了味道剛。騙你的。季虛禮，你可是海城最有聲望的大律師，律師的職業道德第一條就是誠信，你居然當眾，不對，當家說謊。在法庭上我不說謊，但在家裡逗太太開心屬於律師的法外通曉權。開玩笑，是基於雙方同意的虛假意思表示，與惡意欺詐有本質區別。所以你的意思是你騙我還騙出道理來了？根據通說，戲謔行為因缺乏效果意思，不具備民事法律行為的構成條件。所以，根據民法典總則編的相關規定，我的行為完全構不成不誠信。好了好了，歪理一堆，快去炒最後一個菜。看他做飯，竟比看任何風景都讓人安心。海城律協的官方公告你看了嗎？程律在公告發布的第一時間就超簽我了。沈曼妮被判處暫停執業1年，1年只是行業處分起步，等詐騙罪名立案後，他面臨至少3年刑事處罰。季於禮，你會不會覺得我太心軟了？明明是他造成了那麼多傷害，可是我恨不起來，只覺得他好可憐。以後，你的事就是我的事。
我季雨良護着的人，沒人能碰。以後家裡的事兒，我主外，你主內，就這麼定了。這人到底是怎麼做到用這麼嚴肅的語氣說這種話的？於理，我看你最近總是在忙，我也想幫你分擔一些，可以嗎？你？我怎麼了？是我哪裡做的不好嗎？等待便是分担。某人今天怎么突然这么反常？不会是做了什麼虧心事吧？算了，看在這頓飯的份上，暫時原諒他了。我的天，這也太貴了吧！算了，蜜月嘛，一生就這一次，咬咬牙。想去這裡？我是想訂這裡，但不知道你有沒有時間。訂好了。季学礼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只是觉得這裡的風景不錯。你太過分了！你什麼時候把攻略做了？想給你個驚喜，看來某人不領情。你故意的，你就是故意的！疼不疼？不疼。騙人！我明明用力了，剛才眉毛都動了。那是面部神經條件反射，這個力度達不到痛感紋結，你手勁沒想象中那麼大。你能不能有一次，哪怕就一次，不要表現得這麼理性？不能。你邏輯是我的職業底色，不理智的話，現在訴狀上簽字的就不會是我了。說大道理你最多。睡吧。沈曼迪涉嫌網絡詐騙，證據確鑿，符合立案條件，現正式立案。證據清單已電子補全，需要配合核查可隨時聯繫。我有律師執照，你們不許隨便進門。你涉嫌網絡詐騙，請配合我們帶走電腦與銀行資料。這就是天天上熱搜的網紅律師，居然被調查組帶走了，業主群都炸了，我得趕緊截圖發出去。是不是在想沈曼妮的事？你怎麼知道？你又沒睜眼。從11點到現在，你翻身超過了5次，根據觀察，心事很重。你連翻身次數都數，職業病也太嚴重了吧？第6次了。心裡總覺得堵得慌。他是被自己的貪婪和謊言所害，法律已經給出了裁決，你不必背負不屬於你的愧疚。孩子是無辜的，他要是判刑了，孩子怎麼辦？孩子確實無辜，如果他陷入困境，我會以個人名義提供醫療與生活救助，但我絕不會用放過他作為交換。他真的是很好很好的人。
沈曼妮的資產已全部凍結，她的副手也已全部倒戈。意料之中，下班前補全證據鏈，否則不談交易。這種小案子不需要我出面發聲。喂，你好，請問是季徐礼律師嗎？是我，你是哪位？我是沈曼妮的媽媽。季律師，是我女兒做錯了事，该关该办都是报应，我不敢求您放过她，我就提一个请求。季律師，求您給孩子留條活路吧，他天天問媽媽去哪兒。孩子是無辜的。媒體報道是輿論自發，我不能完全控制。我和太太都不會主動向媒體提供任何與孩子有關的信息。季律師，謝謝您，不必這樣。我給您磕頭了。你女兒涉嫌詐騙的證據已經閉環，如果主動退臧退費，可以爭取量刑酌情考慮。這是她目前唯一的減刑機會。謝謝你，你是個好人。纪律，您没事吧？沒什麼。聯繫沈曼妮的辯護律師。關於那個案子，我有個從輕量刑的方案，成功率在70%以上。另外，對方孩子的轉學落戶問題，我也會一併解決。季雨林，你瘋了嗎？沈曼妮她明明涉嫌商業欺詐、轉移資產，你居然要保她！我知道。你知道？那你為什麼還要？因為江晚值得。這家伙永遠一副生人勿近的樣子。魏明成真是好大的膽子，居然敢動到季家頭上！哼！發聲明，終止全部合作，1分違約金都不給。魏明成活該，這種貨色不配給我們家寫合同。董事長，解約聲明已經同步發出了。順便在圈子裡打個招呼，誰接魏明成的茬，就是和黃鋪過不去。沈曼妮的事我會處理，幫魏明成把那把刀折了。發布北梁的聲明一字不改，支持依法維權，反對濫用職權。魏總，龍氏商會發聲明了，終止全部合同。還有黃鋪和北梁，他們也發了聲明，就在剛才。怎麼回事？全海城大佬都聯手了，季徐禮要我的命。您撥打的電話正在通話中。您撥打的電話已關機。
奶奶想你啦。宝贝，妈妈也想你。今天有没有乖乖听話呀？楠楠，你脸色咋这么差？别太拼命了，钱够用就行。知道了，妈。外面有人说不好听的话，但妈知道你不是坏孩子，有事就回来，妈帮你。妈妈，妈妈你怎么不见了？先挂了，过几天打回去。你自己照顾好自己啊。这怎么可能？唏噓，这是顾老亲传手笔，连官播都转发了，彻底查无此人。这是季雨里特地带回来的明前龙井。你也看到朋友圈那张照片了，全法律圈都在传您畫的烏龜呢。哼，這也叫入木三分，連構圖都沒弄明白。可是爺爺，大家都在誇畫的入木三分，把那個人的處境形容得絕了。龜殼上的裂縫才是重點，是他最該看清楚的東西。目前網上的轉發量已經超過了10萬，相關話題的閱讀量也在持續上升。哼，我那可是入木三分的佳作，他們這幫人啊，多轉轉多看看那是應該的，這藝術熏陶哪能一蹴而就？蜜月打算什麼時候去？別在這節骨眼上回去跟進併購案。下個月。去哪裡？冰島。冰島啊！30年前啊，我和你生去冰刀度蜜月。那時候冰刀荒涼得很，沒幾個中國人。你都想不到，他那時候。你師娘啊，平時看着端莊，一看到火山噴發，激動得滿地亂跳，嗷嗷叫。我在旁邊拉着都拉不住，真怕她一頭跳進去。陳老，真沒想到還有這樣可愛的經歷。我這一輩子記了幾萬條法律條文，唯獨那趟冰島的陽光，到現在都覺得烤得手背疼。我會帶一張火山的照片回來給您。少拿照片糊弄我，把老婆照顧好，別受涼才是正事。陳爺爺，您和奶奶的感情真像初戀似的，好讓人羨慕呀。初戀，那都是多少年前的事兒了。現在啊，就是個老麻煩精。第一條，吃飯挑食，只吃菜不吃肉。爺爺，您這是在辦案還是在告狀呀？不過我跟雨林可不一樣，我呀就樂意慣着她。小季是嘴上一個字兒不崩，心裡裝的全是事兒。我跟她可不一樣，我要是喜歡一個人，嘴上得站着，心裡也得全站着。爺爺，您平時心裡都在想什麼呀？
想你奶奶，想了一辈子了，还在想。我去续点热水。爷爷，他是不是害羞了？你这小子还是这么脸皮薄，连杯茶都要跟师傅抢。师傅说的太准了。怎么，被我吓着了？还是说心里藏着什么火烧屁股的事儿呢？老师，您在说什么呀？我怎么听不懂？他说，往后我護着你。我教过很多学生，他们有的成了院士，有的成了富商，只有他一个人跟我说，他想的是怎么让老婆不再担心。季雨里连退路都铺好了，所以你这丫头命好，嫁对了人。怎么了？师傅说了什么？师傅说你昨晚打电话了。只是讨論了一下案子。案子，此事我怕繼續掛。那不過是對風險評估。風險評估。江婉，陳述事實是法律人的基本素養，並不是你以為的那種話。什麼事實？你到底愛不愛我？季律師，你現在是不是在心裡起草一份長達萬的告白書？陳述完畢。一晃啊，都這麼多年了，你還是這麼年輕。快看，這就是地球的脈搏。你慢點兒，風大。你呀，跟我年輕時一模一樣，不會說話，只會做事。這輩子委屈你了。今天啊，我跟江婉說起冰刀了。徒弟嘛，就是自家的孩子，受了委屈，爹媽總得出面撐着。都回來吧。這處理結果比預想的還要重啊！魏明成不僅停職半年，居然還要重考職業道德，這簡直是當眾扇他判官的臉。沈曼妮才是真的徹底出局了，停職1年還被移交項調查組的欺詐案，他那間辦公室聽說下午就搬家了，真是牆倒眾人推。要怪就怪他動了季雨圖的命門，原來還有全身而退的道理。江婉，對不起，我知道這3個字什麼都彌補不了，但我想告訴你，你嫁給了一個托付終生的男人。
還是那個季大律師，連承認愛我都要用這種法學嚴謹的口吻。他給我的從來不是婚姻這個形式，而是他全部的全部。季雨里，餘生這本合同，我會陪你好好履行。冷吗？季雨里，这裡真的好震撼啊！我們接下來去哪裡呀？明天早上9点，去看火山。真的吗？那我们能看到真正的岩浆吗？太棒了！你说的那個酒店，是不是頂級套房？多少？沒多少。沒多少是多少？你今天必須說清楚。1200萬歐元。你瘋了嗎？這也太貴了。出來一趟不容易，蜜月旅行值得。值得什麼呀？這錢留着咱們過日子不好嗎？江晚，我花了4年才敢站在你面前告訴你這些，這一次我不會再放開你。還好，有你在。我只是不想玩，我只是不想讓你誤會。季徐里，你怎麼這麼可愛啊？好啦，我知道了，我們快走。喂，走快點呀！前面左轉是餐廳，預定了靠窗的位置。喲，季老師什麼時候這麼貼心啦？江晚輕柔的心念，和他在一起的每一步，都像踩在雲端。你這個騎士怎麼和故事裡的不太一樣呀？別人都在拯救世界，你怎麼只會整理圍巾啊？第一，傳統騎士騎馬，你騎共享單車；第二，傳統騎士救公主，你幫我扛水桶；第三，以後的每一步，我都陪你走。原來這就是歸宿。